小货车上搭满架子，轻声布条挂在上面，还有七彩灯光配乐。货车后面还坐了好几位男男女女，超级嗨。其中黑衣女子站在车上，不停向一旁观众挥舞。不过后座数一数，至少超过十几个人。当时花车就行经在高雄五福二路上，是市区主要道路，来往车辆也相当多。动来动去，可能就会有什么意外，或是摔下去，就会发生意外，就很不安全。如果没有很快的话其实还好，但如果法规上面应该就是不对的。透过监视器画面可以看到花车坐满人，晚间车流量大，花车就卡在中间，相当惊险。不过这生日花车其实是在高雄中山一路的一间医美诊所特别包下花车祝贺，虽然有事先申请入圈，但小货车坐了十几个人还是违规，可以开罚。车运送途中负载作业人员超过规定人数或乘坐不依规定，将处罚驾驶人新台币3000元以上18000元以下罚款。后续本分局将以影像通知当事人到场调查。表演完之后，因为原本就有订餐厅，就是要去唱歌的吃饭，所以我们就坐了这台车去。大概5分钟，当时可能一时开心，就没有注意到这个点。医美诊所店长表示，当天乘坐大约5分钟车程距离，行驶途中都相当缓慢，针对违规行为会多加注意。好同事帮庆生，让寿星留下难忘回忆，也得小心不要玩过头，免得处罚。三立新闻徐世庭、陈渊高雄报道。